吴老先生，来挥手，可以滑下来喽。我要信号踢到你。不会哦。呀做这种会咬的木马。你咬的太大力了吧？你小心变鬼，我跟你讲。有一位小朋友正在发疯，有一位小朋友正在发疯。我不要回妖怪村。这是重返小时候吗？重返小时候，我不要骑木马，我要骑恐龙，我要骑恐龙，哎，木头版的跷跷板，很久没看到跷跷板了。原木。哎，对，这是原木的。然后旁边这边有金门的森林游乐区的那个儿童游戏区吧。我要先下来了。一手。儿童游戏区的，有那个风狮爷造型的，很可爱哦。蜜蜂摇摇椅哦。还有这个蜜蜂摇摇椅，来这里要记得脱鞋，然后看看这个老人家，他正在做复健，他正在做复健。对，我现在在做复健。不要拍我了，不要拍我了！还真像哦。哎，请问这位大哥，请问你姓什么？我姓吴。啊，你觉得这个复健的功能不怎么样呢？很烂。很烂，那可是看你玩的蛮开心的哎。他就是烂才会开心的。好啦，那以上是这位大哥的发言，我们就先不参考了。然后这里还不错，还有小朋友的一些爬的游乐设施，超可爱的风狮爷，很可爱，它是做成那种栗子的造型，超可爱的。然后这边还有那个小朋友的那种攀爬区，还蛮不错的，很棒。还有这种，它攀爬区有好几处，然后还有这个透明的溜滑梯。然后它这个是假草坪，所以它踏起来真的蛮舒服的。这是可以给小朋友做攀爬的活动。然后这边有凉亭区，爸爸妈妈可以来这边休息一下。你在推什么？怎么会有这个啊？哎，那边有这种小朋友可以自己推的哎。那边。为什么阿嬷会看？好多车啊！是在Hello。你先去，我来拍这个。
这也太可爱了，好可爱哦！那个可以坐啊，还有后面有人推着你跑。啊，我需要有人前面拉着我走。哎，这个小朋友可以装里面。对啊，对啊。啊，后面推着我就走。觉得它这里很多玩的，这些小朋友可以装里面呢。这里很多的设施，通通都是用木头做的。那个战斗片啊，你要不要去坐？好好玩哦！你这个是要我推着你走吗？我拉着你走吗？啊，可是你要坐上面，我推着你走。你应该推不动吧？可以啊。看，你也是有重量的哇！累了你要不要拖着走？啊？你要推着我走吗？那你帮我录，哎，我持续在录影中，我持续在录，哎，你这样会遮到你的手。好啦，我上去啦。好，加油。屁股坐不下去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啊。战车走喽！有没有力啊？吃饱一点，吃饱。进车point咯，慢慢开。到底，撞车！出车祸了啦！撞车了。哎，出车祸了，不用现场处理一下啊？感不好，我不要了，我要下车。下车，高冷气。这里有很多那种小型的木头做的车子，可以小朋友坐在里面，然后大人在后面推，很可爱哦。像这种战车型的，还有这种适合小孩的，超可爱。还有这种，超可爱的。这里还有，都是用木头做的战车。小朋友可以坐在这上面，还有这种一般的，就不用坐在上面，然后大人前面拉着他们。这里还有秋千。哦，这秋千也太舒适了，然后旁边风吹过来很舒服。